开始。大家好，今天为大家介绍这个可替式的钉带。那钉带呢，它可以做替换，然后就是空间蛮大，它可以抽起来。然后里面钉子我们可以给你分类。然后旁边有3格，它旁边可以放工程笔，然后美工刀。然后前面可以让你放比较大型的工具，可能编辑啦，或者是米尺这样。然后旁边也有。最主要的呢，就是它这个连杆式的，连杆式我们可以在旁边，变成说我们蹲下，或者是在爬楼梯的时候，比较不会去撞到，然后导致说钉子掉出来或螺丝掉出来。然后接下来呢，这就是我们高空作业比较使用得到。比如说我们现在在做监视器啦，或者是冷气的时候。或者是需要一些零件，它零件比较大颗，或者是小马达，它可以装在这边，它可以装里面的空间比较大，我们变成说不用背在旁边，或者是手拿着会危险。我们可以旁边这边可以直接把它扣在楼梯上面，或者是衣架上面直接扣着就可以。对，然后它旁边呢有置物空间，给你装一些比较大量的工具都可以装。对，就是属于比较高空作业的，比较安全。